他说的我的痛处，真的觉得遗憾，没有自己的孩子。57岁的李若彤首次公开没有孩子的遗憾，霸气回应网友称：“我现在有我的外甥女，我把她当做我的小女孩也一样的。她长得上不上我无所谓，她爱我就好了。”没想到在带货完固然糖角蛋白后，姑姑说出的一个故事，竟引发网友纷纷点赞。这个产品不是他们找我，是我找他们的，因为我看了一些视频，哇，我觉得有没有那么夸张啊？但是我收到之后，我试过之后，我真的试过之后，我觉得是，哇，真的值得推荐给所有的同学们。这不是离子烫，这是蛋白营养。让我教你在家做理发店的头发修护吧。如果你有沙发自然卷的困扰，不用去剪短头发，也不用去做蛋白营养，更不用做鱼子酱护理，可以试试这款养发蛋白。建议女生出门一定要抹点养发蛋白。现在还有人在用护发素吗？经常使用护发素，那可是会掉头发的。理发店不会公开的秘密，大部分人还在傻傻的在用护发素。护发素用水一冲，营养都流失了。我教你如何在家轻松改善发质的问题。现在就用上咱们这款固然堂养发蛋白，给你们现场展示一下，就用这些啊，来把它从头抹到尾，你看一丁点都不油腻。待会儿直接给你现场看效果，看这头发，就算反复冲洗，还是特别顺，特别滑。来看一下，我这头发已经是半干的状态，已经能看出非常顺、非常滑了吧？看我这头发现在已经全部吹干了，是不是又顺又亮又滑？用的就是这一款固然堂养发蛋白。看用完之后，这头发亮的，想要这么健康的发质，快来直播间找我吧。